1982年，顧嘉輝為徐小鳳創作咗一首曲，錄音前一晚先至將曲譜交俾鄭國江填詞，並且要求第二日朝早就要完成啦。鄭國江嗰日仲要上課添，時間極度緊迫，唱片公司都冇指定主題，佢索性諗到乜嘢就寫乜嘢，以隨想為核心，用咗幾十分鐘就完成咗歌詞創作。呢首歌聚焦名利、緣分、內心富足，傳遞唔刻意追求、隨緣放下，心中富有嘅豁達人生觀。徐小鳳中音醇厚飽滿，演唱克制內斂，以質感聲線傳遞看淡得失、從容自在嘅心境，演繹出無欲無求最難得嘅通透感。呢首歌喺80年代香港經濟騰飛嘅背景下，以反潮流嘅姿態走紅，成為無數人嘅精神慰藉。時至今日，佢所傳遞嘅人生態度依然引發聽眾共鳴。徐小鳳呢首《隨想曲》，邊一句歌詞最篤中你呢？評論區講下。前望我不愛到懷舊，名利我可以輕放手，是我的雖失去他日總會有，不慣全力尋求，難辨你的愛真與否，緣盡我可以輕放手，若你的心想變怎樣都會變，想要留仍難留。全像要經過春與秋，內心也經過喜與憂，讓我一生擁有輕鬆節奏，心裏無欲無求。和你不刻意追求。